经济部推动沼水潭人工湖的计划，要来解决南投甲中华的用水问题。也毋过，环团质疑讲，施工的单位甲废土倒伫河川底，毋但影响到水流，嘛破坏石好的生态地哦，这嘛有可能违反着环评的规定。 环保团体 Q 报条去当咧进行鸟水潭工程的工务所表达诉求。环保团体表示，鸟水潭人工湖挖出来大量的土质，是直接囤伫个湖溪的边啊，互河愈来愈矮。大水若来，袂赴小透，土质若安尼呛入去人工湖，就会失去蓄水的功能。这款的技术也违反环评相关的规定。一夹把乌溪的景水区夹到只剩下200公尺，占据了将近一半。 你在土石一定会被水冲走啊！你大水了就冲走啊！现在这样没有大水，都已经有部分地域被冲湿了。石虎保育协会也指出，这是石虎甲巴氏基鱼的重要栖地，但是自从2019年8月动工以来，当地尚无发生3届石虎意外死亡的事件，而且阁愈来愈多，代表栖地已经受到迫害。 整个乌溪流域的石虎状况都变动很大，那一些没有办法之前没有记录的地方也陆续发生路杀，那我们也认为是在上游这边有很大尺度的扰动的关系。中区水资管局解说，工程使用的土质拢是为鸟水潭挖出来的，不是废弃的土，目的是为着要保护便道的安全。经过评估，对河流的影响有限。我们做的地方，它就是本来会冲刷的地方。 所以它并不是因为我们做完之后造成冲刷，反而是因为冲刷我们才做这些治理工程。那这些地方刚好都在河道的转弯段，它河川是比较容易去做冲刷的部分，所以我们做的这些保护是取代，我们传统其实在这个冲刷段我们是用混凝土块来做处理。 中区水资管局表示，工程要做进前，拢是照规定向主管机关提出申请，拢是伫核定了后才会施作，会斟酌考虑吞吐的量，甲对环境的冲击降到上低。记者综合报道。